Hello，大家好，欢迎回到 Snowy Smart 的时空旅行日记。今天是日记的第2天，今天的话题是浅略的讲一下我最近看到的电影《Drive My Car》。该电影拍摄于2021年，导演为滨口龙介，获得了2022年第94届奥斯卡金像奖的最佳国际影片奖。电影全长3个小时，整体气氛相对比较平静，却非常能抓住不少人的好奇心与情感共鸣。电影里充满了大量的固定场景下的语言对话，这可能会让一部分人觉得较为枯燥，但却也是此片的特点，是其穿透人心的表现手法。以下视频涉及剧透，如果希望先看过影片，请就此打住。电影的剧情大概是这么一回事。身为编剧的男主家父优介和妻子家父音分别从事舞台剧和电视剧的创作。妻子喜欢在做爱的时候向丈夫讲故事，这时候她的灵感便会如泉水般涌出。在电影里所讲述的故事是，有一个女孩暗恋着同校的男孩，她频频找到办法溜进男孩的家，拿走男孩房间里的什么不起眼的东西，也留下自己的一些什么作为印记。有一天，在男孩的房间里，女孩想起自己的前世是一只需要吸附什么而生活的七塞蛮，但是她前生高傲，不愿依附他人，选择吸在石头上而死。而此生的她回想起这些，便产生了一种冲动，打破了自己定下的规矩，开始疯狂而不可遏制地在男孩床上自慰，并忘记了时间。直到有人进屋，一步步接近了房门，女孩相比于恐惧，觉得自己终于可以解脱了。而故事讲到这里收尾了。丈夫优介偶然发现妻子因和电视剧演员有外遇，但是他因为深爱着妻子和害怕失去，选择的却是装作无事发生。但是这种异常还是逐渐被妻子察觉。一天晚上，妻子希望丈夫早点回家谈谈，但是丈夫却因为害怕面对真相与结果而开车直到深夜才归。回来时已经看到妻子脑膜炎躺在地上，抢救不及去世了。妻子因生前帮丈夫优介录制了剧本契诃夫的《万尼亚舅舅》的改编对话台词，丈夫常常坐在车里收听和练习剧本，每当听起剧本，就仿佛是与妻子和自己在对话，这是他无法逃离的人生与回忆。妻子去世2年后，基于《万尼亚舅舅》的多语言剧本开拍，正在招收演员，而曾经出轨妻子的年轻艺人更实也来参加，还被优介安排为了主人公万尼亚的饰演者。优介和更实都作为因的爱慕者，同为因的突然离世而痛苦遗憾，也都渴望从对方身上有机会知道关于因的更多。他们并没有因为什么而争吵过，相反，在一次夜间同行时，在狭小的车内，优介和更实终于揭开他们之间的关系，并坦诚彼此的内心深处。优介告诉更实，他深爱着因，却在因身上有着一处无法窥探的黑色漩涡。更实告诉优介，那个爱恋小偷的故事在开门后还有着后续。开门的并不是男孩或其父母，而是闯空门的小偷。看到自慰的女孩想要去强奸，女孩反抗并杀死了小偷后逃离，打算在第2天接受惩罚，却并没有等到任何后事发生。男孩毫无异常，仿佛一无所知。女孩后来返回男孩的家里，那里多了一扇摄像头。女孩无法忍受一直装作若无其事，就算没人追查，也愿意为自己的行为负责。她走到摄像头跟前，反反复复地重复说道：“人是我杀的。”故事结束了。或多或少，在这个女孩身上都有着妻子因的投射。优介没有勇气在因面前面对妻子出轨的事实，但是也许因却渴望这一切被发现后能得到解脱。一个很可能的所谓生活的复杂性在于，妻子因对丈夫优介发自心底的爱，和她对更多肉欲无可遏制的渴望是可以同时存在的。本片里最让我心生感触的对话便在此场景下。在车里，因为情感而泪眼婆娑的更实向优介表达着他对因的爱慕，对优介的羡妒，对人生的遗憾。优介说，无论2个人多么能理解对方，
多么爱对方，都没有办法悄悄窥探对方的内心。但是如果想要窥探自己的内心，那么只要自己努力去做，就一定能够看得明白。想要了解别人，就必须直面自己，直面自己的内心深处。这是耿史的真心话，与幽介的压抑稳重相反，耿史更显得冲动与感性。而另外一件不知说是偶然还是必然的事情，耿史因为讨厌被偷拍而殴打别人，不幸致人死亡而被刑拘。舞台剧想要继续，幽介就必须要担任男主，而与剧本对话仿佛在与死前的妻子对话，怀念、悔恨、嫉妒、悲伤，这所有的情绪成了此时的幽介所难以承受的重量。自从开始排演，幽介就被配给了一名23岁的年轻却老练的女司机美孝。美孝同丈夫幽介与妻子殷曾经因肺炎年幼早逝的女儿同一年出生。幽介起初很抗拒车内的空间被侵占，那是属于他和妻子的地方，但是却慢慢的与同样有着失去亲人之痛的美孝产生了深刻的相互理解。美孝从小只有母亲陪伴，却常常遭受毒打，而母亲却有着另外一个温柔的人格，作为美孝唯一的朋友。一次发生泥石流吞噬了美孝的屋子，美孝跑了出去，却没去及时救母亲。这次事故在美孝的脸上留下了一道疤痕，在她的心里也刻下了一横伤口。美孝不愿意将其抹去。一个害死了家暴的母亲，一个害死了出轨的妻子，他们都把过错归于自己。同病相怜、孤单苦楚的两人相互讲述了自己的故事，一起在广岛追忆曾经战争核爆所留下的伤痛，又回到美孝曾经已成为废墟的旧家遗址。在雪地里互相理解和扶持的两人相互安慰着，紧紧地抱在了一起。逝者已去，相比刻意的遗忘，可能只有去面对、去接受与铭记后，才能真正的重新开始。就如同万尼亚舅舅的结尾，索尼娅对舅舅万尼亚说的那样，虽然人生里充满了苦痛，但是我们别无他法，只能活下去。而那些所经历的苦难和所有在苦难中依然能够保持的美德，会让我们得以在死亡的另一头得到上帝的怜悯，得以开始宁静的新生活。电影最后，美孝前往了韩国，开着幽介送给他的车，养着一只狗，驱除了脸上的疤痕，也开始有了淡淡的笑容。而影片到这里结束了。这部电影穿插讲述着希望与绝望的对立与纠缠，但最让我深受感动的是它所体验出的生活与情感的真实性。人们也许会习惯着幻想太过美好，可却也不得不必然的要去面对爱与情感的复杂，去面对生命的虚无与脆弱。如何去驱除苦痛，克服孤独和寻求到人生的意义，成了每个人都多少要面临的终极课题。而这种课题却还并没有什么答案。在我看来，这既构成了人生的悲剧的基调，也成为生命丰富多彩、可以自由而浪漫的条件。我们为此而饱尝苦楚，为此时而心灰意冷的绝望者，时而满心期待的希望者。而这种真实而纠缠的悲喜剧，就是我们的人生了。鉴于个人时间有限，更多解读放在之后。今天的视频只能做到这儿了，祝各位享受今天的旅程 ，Drive our cars， 行进在路上吧。